那我们今天先来处理鱼的部分。好，鱼我已经把它肉跟骨头分开了，哦，这样在吃的时候比较方便。然后这个先铺底 ，OK， 用姜铺底。哦，他把这个老姜片切得非常非常薄的这个片，哈，然后把它铺底，反正铺底看不到啦，你怎么铺都可以。对。这铺底的功用是什么？就是鱼肉不要粘在那上面吗？去腥。除了去腥之外啊，它为什么要铺底？不是我一般都撒在上面就好了。因为我上面还会再放葱花葱丝啦，所以说连这个在铺的时候，再去蒸的时候，都要弄得很漂亮就对了。他答不出来。哎呦，OK， 这个鱼先加一点米酒跟盐，让它入味一下啊。今天我们用的是鲈鱼是吧？对，鲈鱼。所以整只的这个鱼都要让它先加抹一点盐巴跟一点米酒啊，让它去一点这个腥味啊。鱼要片那个皮朝下，比较好片哈，而且片的时候刀子大概45度斜角切下去哦，切起来会比较薄也比较大片。对，还有呢，也会比较漂亮，也会比较漂亮。当然就是你有看到鱼有皮有肉，对。然后把它摆上去，切的时候记得手按住，就比较它肉才不会跑。但是也要注意安全。刚刚 Selina 不小心就已经划了一刀，很丢脸啊！不会啊，所以你在吃一顿饭的时候啊，为什么要养成孩子在上餐桌的时候呢，一定要感谢一下哈，甚至有的宗教他还会要感谢他的这个神啊什么我觉得不管你有没有信仰对料理人呢，呈现一桌这么丰盛的菜肴呢，真的是要心存感谢啊，真的很辛苦啊，尤其是在去这个鱼的时候，还有一些鱼，有的鱼还有鱼鳞，对不对？而且如果你长出，你就知道被鱼刺到，哎呀，那种痛很痛哎，不比扎针那个对不对？因为鱼刺它就特别的不舒服，而且会红肿好几天。对。还摆得这么漂亮啊！那只鱼好像都已经在跳孔雀舞了啊。OK， 好，下。然后那个骨头怎么办呢？煮汤吗？这个可以留下来熬汤加进去。这一片我就带回家，今天晚上煮味噌汤。然后这个呢，我们要加这一块不要浪费。这个放下。最好吃的哈。对，内行。因为我都吃那一块。然后呢，它的调味料有这个是蒸鱼酱油。特别是它跟柴鱼酱油差不多吗？还是不一样？味道不太一样，你闻一下。我觉得它的味道很像生抽就是它干。对对对，比较回甘的感觉。对又比较不会那么咸。一样米酒再给它一点。好。那我们等水滚，再把鱼放下去。不管你在蒸什么东西，都是要水滚再下。然后这个呢，鱼我们大概蒸个7分钟。7分钟对。好。这个阿嬷跟鱼的熟的那个时间不一样，这个待会再放，鱼先煮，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来放这个。时间到了，我们拿起来看一下。接着我们放入另外2个蛤蜊跟那个青稞啊，跟鹅啊。以前我不会讲这个鹅啊的时候，我讲鹅啊，然后台语的鹅啊其实是芋头，对不对？鹅啊才是青稞，就是台语也蛮有意思的。要学的时候，我觉得好像我觉得很妙对它的那个发音不容易语言。所以说你去买东西的时候，千万我为什么要讲这个？你会觉得没关系，非常有关系。尤其你到那个传统市场，你要买什么东西，你没有讲清楚，因为很多传统市场里面它可能只会台语，你讲不清楚的时候，你可能买回来的东西是不一样的东西。可是我觉得台语很亲切。对，很亲切
避过于倾斜，可能是比较抬的关系。好，那我们把另外2个另外再蒸几分钟呢？大概再蒸个5分钟。OK， 所以火的话通常都也是以中火。对，中火。OK， 那我们看到呢，这个蛤蜊呢都已经打开了哈。这时候呢，要捞起来使用这个夹子，真的耶，我们的盘子没有破掉，应该不会这样就结束，对不对？以我对他的了解啊，他应该不会这样子就结束了，他一定会把它摆得漂漂亮亮的。果真，先的这个葱丝呢，先淋油。对。好，这个葱丝呢，你要切得非常细之后呢，一定要泡在水里面啊，让它把一些辣味啊，还有一些那个气味啊哈，都把它先消除掉。到时候我们这个热油淋上去之后，你连葱吃起来的口感呢都会比较滑顺哦。香油，为什么不用普通的油啊？香油它的香气比较足够。好吧，又是脑筋急转弯了，我又问错了。香油就是一定香，一定是比平常的油还要再香嘛。所以它叫香油。对，然后呢，再提醒大家，锅子不是很呆板的，就放平平的。Selina 说，我们把锅子呢，这个油集中到底下一点，然后就让它这样子放在瓦斯炉上面。不用说锅子都在冒烟了，结果你的油还没有热。对，看到它稍微冒烟就可以了。不要真的都冒这个大烟了，这样对身体也不是很好。好，你们可能没有听到这样的声音，但是我在现场其实有听到很小声的声音。你靠近它就会有那个葱香，哇，好香哦！其实我一直在想，什么叫做幸福的药？就是有一个非常用心的人，他每天呢不辞辛劳哦，下雨天也好啦，刮风都要出去采买这么新鲜的食材。